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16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游戏是 Wild Forest 狂野森林，他们的开发商 The Inwells 成立于2013年，此前已经发布了4款策略游戏，其中包括移动版的蘑菇大战2。Wild Forest 是一款基于移动设备的免费玩的快节奏 PVP 套牌构建游戏，具有卡牌收集的元素。玩家的目标是在自己的城堡被摧毁之前摧毁对手的城堡，同时沉浸在快节奏的战斗中。游戏玩法有点像横版的皇室战争，但是玩家可以自由控制自己的士兵去攻击对方。想要赢得战斗，玩家需要摧毁对方的基地。玩家可以扩张领地，建造建筑物，并部署战队去战斗。5分钟内没有分出胜负的话，两个玩家的基地都会开始掉落生命值，直到其中一个建筑物被摧毁。游戏中还有基于学习、基于技能的战斗、计数器单元平衡和多种单元类型。建立基地，扩大领土并获得先进单位。基地建筑和单位产生的能量会随时间的推移而补充，地雷提高能量的补充率。玩家在战斗中最多可以使用7个单位卡，上线后呢，将有超过25个单位可供选择。对抗单位平衡和单位类型多样性，为战场带来了丰富的战术多样性。游戏中的战场的多样性呢也非常丰富，战斗发生在不同的地图上，你可以在其中释放你的战略技能。明智的资源管理和快速的基地发展对于每场战斗的胜利都至关重要。游戏中呢也有昼夜循环，玩家可以利用昼夜循环来获得战术上的优势。整个战场白天清晰可见，晚上则会被战争迷雾来笼罩，周围各种秘密行动和伏击提供了机会。领土控制，玩家可以通过将部队移动到特定区域来控制领土，击败敌军，将自己的部队呢部署在新的领土上，并等待其边界的改变。游戏中也有5个人物是战斗的主导力量，有地面、空中、远程和近程。每个人物的能力和统计数据也就不同。游戏中的玩转方式有 PVP 和 PVE 奖励、每日任务、排行榜奖品、特别活动、交易游戏内物品、内容创作计划。游戏呢也还在早期，大家可以积极参与，我也会继续跟踪这个项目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如果对视频有什么建议或者疑问，欢迎在评论区下方留言，大家可以进入我的社区，社区内会不定期分享各类优质项目以及抽取一些 NFT。视频不做任何投资建议，加密投资风险很高，请大家自行斟酌。感谢您的观看。